熬出来的米开花状态也比较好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们在熬粥的时候，开水下锅的米前3分钟一定要搅拌一下，不然它就会粘底糊底。糊底的状态，我们就如果说搅拌不及时，再盛出来之后就黑掉了。所以说这一点咱们要注意。第3点，熬粥，尤其是熬小米粥的时候，小米粥因为很难熬，熬制时间更长，它的粘稠的感觉会出现的很慢。所以说咱们在熬制的时候，可以适当的加点小苏打。加小苏打呢，这能够让它在短时间内熬好，熬的粘稠度比较好。再一个就是熬黑米。第4点呢，就是说咱们熬黑米粥的时候，除了放黑米，还放